主内的弟兄姐妹们平安。为庆祝台北总教区成立70周年，在去年，也就是2021年底，教区已寄发电子邮件，邀请所有的堂区、修会以及善会团体，希望借由大家的力量，一起来回顾、见证并记录我们信仰的历史。无论您是用文字、图片或是影片的方式，其实都可以记录我们所属堂区或团体的珍贵历史资料。有关于文字以及图片这样平面的记录方式，在之前的信函当中已经说明。今天我们要特别针对教堂的影音制作方式做一个概略的介绍。一开始接到这样的邀请，可能有些堂区会担心，不知道要怎么样拍摄影片。其实并不难，首先你要有一个拍摄脚本，这可能是一个粗略大纲式的脚本，当中你可以拍摄教堂的建筑，或是介绍历任的本堂神父。你也可以访问一些资深教友，借由他们的见证来说明教堂的历史。倘若堂区有一些生动感人的故事，也都是蛮不错的题材。可是如果我没有摄影机，我要怎么进行拍摄呢？的确，用摄录影机，它的画质以及声音都会比较好。但倘若真的没有这些设备，别忘了，我们可以利用这几乎人手一机的手机，它其实就可以为我们做一些简单的录影了。用手机真的很方便耶。那如果用手机的话，我有什么拍摄技巧吗？当然有啊，为了追求画面的稳定，最好能够放在三脚架上拍摄。如果要手持拍摄，那就要保持身体的平稳，或是依托在稳定的物件上拍摄。另外，拍摄的时候还有一个重点，一定要采用横向拍摄，千万不要用直视拍摄哦。那除了画面之外，我要怎么样做才可以把声音收得清晰一点呢？拍摄时要先注意场地是否安静，有没有杂音。最好的方式是直接透过有形的麦克风收音。如果是利用手机收音，因为手机是透过手机内建的隐藏式麦克风，所以收音的时候要尽量靠近音源，这样一来周遭的声音才会相对较小，你要收录的声音才会比较清楚。那我已经有了这些影片跟声音，我要怎么样把它们串联起来呢？在你筛选完各段落素材之后呢，可以借着旁白、导览、字幕或是音乐等方式把它们贯穿起来，组成一支有说明性、逻辑性的影片。如果堂区啊有我们自己的历史的影片、照片，我们也可以拿来使用吗？当然呢，这是非常好的方式。由于历史是过去的事件，没有办法重来，所以我们可以尽量收集过去的历史照片或影片，当作我们旁白叙述时比较有力的解释性画面。哦，那这样有什么样的剪辑软体可以告诉我们，那我们可以使用的吗？还不少哎，像是 iMovie、Power Director， 也就是威力导演，或是小影、Quick、InShot， 这些剪辑软体您都可以利用哦。影片有规定时间的限制还是格式方面吗？有的。我们希望大家完成的影片呢是 MPEG-4 档案，影片的长度为7到10分钟就可以了。看完以上的说明，如果您还有其他的疑问，欢迎您与台北总教区媒体组林小姐或钟先生联络。在此期待看到您的作品，让我们携手拼凑出台北总教区的教堂地图。